可可啊，可可吧应该。对，可可好喝啊。百事的话，百事的气没有可可那么足。嗯。哎呀，酸奶。百事真的是没有可可的气足。你2杯可可跟那个百事的可乐，你放在我面前，你让我喝的话，肯定是能够喝得出来味道的。霸王茶姬呢？我不信，我不信霸王茶姬在这附近点不到外卖，只能让人家开车送的，只能让跑腿去送的。对的，我就记得肯德基的是百事呀，肯德基的百事不好喝啊。要麦当劳的那个可可好喝一点，但是我觉得，我觉得它只要那种杯装的都不怎么好喝，要听装的好喝。小孩少喝点这些，霸王喝完一晚都睡不着。我不会的，我喝咖啡我照样能睡。山姆的最好喝，哎呀，你自己家里面买一个那种打气泡的，想怎么喝怎么喝，你自来水都可以有这个气泡。没有打过呀，对，拉罐一定要拉罐，而且那个拉罐你还不能是那种长的，要那种就是圆圆的、胖胖的那个是最好喝的，那个是最好喝。还有那种瓶装玻璃瓶的也好喝，玻璃瓶的也好喝。6点也没睡着，你不行啊，兄弟啊！我是在哪里越吵的地方，我越能睡得着。200开，这么热死了！现在我很凉快。青岛好喝。我们去崂山的时候有碰到那个崂山的那个可乐，难喝的一批。这辈子没有喝过这么难喝的可乐。鸭屎香？什么鸭屎香？衣服上有个脏东西，没办法，脏东西就脏东西吧，粉底液。等会儿去无锡万象。哎呀，你们不要再说我们这边。哎，我跟你讲啊。我那天用这个东西，用这个波爬，人家教我玩的，玩波爬是吧？那天我不是下播了嘛？前天下播之后，我一条鱼都钓不到，我用这个东西一条鱼都钓不到，还不如我的这个软饵呢，不如我的软饵，真不如我们软饵。崂山可乐难喝死了，我这辈子没有喝过这么难喝的。我是抽的呀，一条鱼都钓不到，你敢信吗？一条鱼都钓不到。我悄悄用3本钩，我只是那天试一下，然后他们让我玩，怎么能一条鱼都钓不到呀？啊，一条鱼都钓不到，我真的无语了。所以啊，我用自身的这个实践去验证了这个道理。我们这儿的鱼，它就不喜欢吃铁片，它就喜欢吃塑料。崂山的百花蛇草水，天哪，那个水我也是喝过的，太难喝了，这辈子怎么能有这么难喝的东西？我就是5、6点啊，5、6点的时候那个在那边玩的呀，玩了半个小时，一条鱼都没钓到，就用这个波爬。一条鱼都钓不到，关键他有手法呀，他还要点抽。我喝过，哎呀，这种稀奇古怪的东西我都会去尝试的，只不过就是尝试完了之后就看有没有第2次了。这个
不是很好，不要吃，丢掉。吓我一跳，不好吃，太甜了。哦，你才知道啊！你还跟我说你给我点了霸王茶鸡，吹牛。榴莲我吃的，榴莲怎么不吃啊？榴莲吃的呀。路亚可以钓青鱼吗？你可以钓，但是呢，你这个青鱼你是要按斤买走的啊。你青鱼你能算这个正经路亚鱼种吗？啊，青鱼你能算正经的鱼种吗？哼，如果我钓的鱼像我一样，多好。我要把你打死！我要把你打死！回来了，正口也不算，凭什么算？凭什么算？哦，根本照你这个样子嘛，你要是去骗人家结婚，你说哎这个被我骗到了，对吧？你说其实你有1000万的，其实你兜里连1000块都没有，然后骗人家结婚，最后结婚要人家帮你还贷，这能算吗？宣布婚姻无效。啊，不仅要无效，你还得赔偿。威武杆，你这意思是想要用威武杆在我们这儿钓吗？你是不是想要用威武杆在我们这边钓？鱼还分正经不正经？当然了，当然了，怎么能不分正经不正经呢？哎呦，现在婚前诈骗的可多了。然后婚后完了之后跟你说，其实我借了一屁股钱才跟你结婚的，我就太喜欢你了，对吧？我为了跟你结婚花了这么多的钱，你得跟我一块还。威武用飞引钩，威武用飞引钩。其实这个火腿肠我是准备给那个吃的，准备给猫吃的。但是现在我自己肚子饿了，我先吃掉了。我吃个火腿肠，他能给我分号？没有，我的包里面正常会放2根火腿肠，因为我们家楼下不是有很多那个野猫吗？有那个野猫，有的时候我会去喂它。但今天我自己肚子饿，我先自己吃掉了。我牙口肯定好的啊！你看我平常什么这个线，前导线什么的，我是不是从来不用剪刀？我是不是都是用牙齿咬的？会误判，这样是总不会的吧？我横过来是总不会的吧？这个淀粉肠呢？啊，不是这个火腿肠呢，还是得要那种全淀粉的才好吃。你个酱油被冻了3天，不是吃火腿肠啊？唉。你们知道火腿肠可以钓什么吗？火腿肠可以钓虾，火腿肠也可以钓，也可以钓什么？也可以钓那个红鲳。甲鱼不一定好钓啊，甲鱼不一定好钓，我没有用这个钓过甲鱼。钓鲨鱼，像你一样傻的鱼。
哎呀，我就跟你们讲，我们这边的鱼它就只是一个东西，就吃软饵。你不要想着用什么三本钩了，用这个，我都已经拿自己的这个亲身实践来告诉你们这个道理了。不吃塑料，不吃铁的，它就要吃塑料。你给它铁的，你都喂到它嘴边了，它就不要吃。哎，红肠肯定是用虾是最好的呀，但是用火腿肠也行的，火腿肠干净一点。对，不能用的。而且我们这边也没有红肠啊，没有红肠跟你讲，有了红肠，别的鱼怎么办？全被大家干死了。还二代翘嘴呢，哪来二代翘嘴？奶茶里这个效果好，这什么效果？这是什么效果？蜜雪冰城。哎，谁给我们送的礼物啊？穿在钩子上面。你说这个啊？你说这个啊？挂这个钓青鱼的，钓青鱼、钓鲤鱼。谢谢我们送出的粉丝灯牌。奶茶珍珠。因为它那个青鱼，它会以为这个东西它是那个珠珠，以为那个是螺丝，难道翘嘴吗？拿这个东西钓翘嘴啊？你得打窝吧？看看能不能弄个大米翘。翘嘴用玉米打窝哎，翘嘴用这个打窝能行吗？到时候我们塘子里面这些鱼都要变成糖尿病了。合成纤维，你告诉我拿什么纤维合成的？拿什么纤维合成的？你说里面有什么卡波姆们呢？那我肯定是知道的，还合成纤维，吓我一跳！我就拿什么面粉啦，拿那个那叫什么？拿面粉、糯米粉。还有那个叫什么木薯粉，不就这种东西搞出来的吗？顶多加一些卡波姆吗？这样的，粘鞋底的胶，太好看了，赶紧来我们鱼塘钓鱼。来我们鱼塘钓鱼啊！你不来我们鱼塘钓鱼的话，你怎么弄啊？喜欢就这点廉价啊，只会放在嘴巴上说。你说我喜欢一个小猫嘛，我也知道天天要去拿点火腿肠要逗逗它的，是吧？我还得天天去它出现的地方去逮它。你说你喜欢我有什么用啊？啊，也不来钓鱼，也不来吃饭，光嘴巴上讲没用，画大饼吧你就。没有点关注，点点关注啊！哎呦，自己贴的这个上面全是气泡，一点都不好。什么时候贴的？贴了有个半个月了，反正贴的也不好，上面全是气泡，全是气泡。因为中间被我撕开过一次，然后可能粘到了什么。PM 要拍照的话，肯定是要 PM， 要 Max 才好用啊。
上一次是手机不是倒掉了嘛？倒掉了，然后膜不是全碎掉了嘛？碎了，然后我就给它重新全部都换了，贴嘛也没。黑炭，我是黑炭，你是黑鬼。我是黑炭，你就是黑鬼。哎，反正它也不影响，也不影响我。没想好找啥。不太一样，不太一样，拍出来的感觉不一样。不是拍照片啊，拍视频，拍出来感觉是不一样的。我要大疆拍照干什么？哎呀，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就跟你们刚刚说钓鱼一样的，就大材小用，大材小用，甚至于说你都不如手机，Max 屏幕大一点。然后，哎呀，我们鱼塘啊，我真说实话，不要用三本钩啊，不允许用三本钩的，三本钩、活饵，还有我们的那个叫什么？洞内档都是不可以用的。单反也要看焦段的。用尼康去拍人像，这是我觉得最离谱的一件事情。我们鱼塘的这个鱼呢，反正鱼肯定是很多的啊，哪怕大中午的都能钓到鱼，已经很厉害了。就以我这种水平来说啊，而且还有免费的鱼种，黑鱼、甲鱼、鲤鱼。黑鱼、甲鱼、鲤鱼都是免费的，钓到了都归你，就跟昨天一样啊。昨天他们上鱼的时候不是给你们看的吗？上甲鱼的时候，昨天总共上了几个甲鱼啊？应该8个吧，连老张的那个应该是8个甲鱼吧。鱼不正经，大中午吃钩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我们的鱼就不正经啊！啊，他就想在大中午显摆一下，怎么搞？你前身也是鱼，啊，前身也是鱼，有本事你到我们鱼塘来呢，来温故而知新，温故而知新，哈哈逛逛。怎么我的粉丝现在都不跟我们聊天了嘛？都不跟我们打招呼啊什么？啊什么？我钓鱼是自学的呀，哪有人来教我？没有人来教我，钓鱼自学的呀。想你们快点来我们鱼塘钓鱼吃饭。偷学的，偷学的，偷谁呢？偷谁呢？偷学。钓鱼嘛，我觉得就跟钓青蛙、钓田鸡一样呀，钓嘛就会了呀。摸摸索索嘛就会了呀。我钓鱼水平真高，我玩手竿更厉害，真的，我玩手竿更厉害。鸡还能偷，鸡还能钓。青蛙，小时候没有钓过青蛙吗？你不会小时候没有钓过青蛙吧？我不信啊！小时候的乐趣就那么点啊，爬树，对吧？然后挖野菜，对吧？钓鱼、摸虾，
抓螃蟹。会调漂吗？漂我会调，但是我们现在都用的不需要调漂的线组了。牛蛙是没有的，水蛙是很多的啊，水蛙、青蛙是很多的。你小时候天天打和平精英，你的小时候好像跟我的小时候不太一样呢。啊？你承认你没有童年？我的童年一到夏天不是在爬树，就是在钓田鸡、钓青蛙。然后一大早4、5点的时候就去抓趴地虎。哎，我们家后面那个趴地虎很大，这么大，每天搞一碗，然后给我们那个鱼吃，给我们家那个猫吃。干什么？那你们的钢牙哥来了。你身上怎么会有一股老灯的味道？什么？老人味。我身上啊？真假的？你在闻一样。老人味，哎，现在他身上有一股老人味。真假的？嗯。什么味道啊？老人味啊。骗人死嘛？这是老人味啊。骗人死嘛？啊。真的，你叫他们去闻。你身上有老人味吗？他身上有一股老人味。男朋友不是，这是你们的大厅的大厅的主理人。你们所有的什么过来在我们这边吃饭、钓鱼、拉屎、放屁都归他管啊！不是烟味，老人味。老人什么味？老人味就是老人味。眼屎没擦掉，我的眼屎吗？我没有眼屎，擦掉了。你的童年一到夏天就是灌篮高手。主播吃过人，吃的就是你。老人的眼屎，他说你有眼屎。进击的巨人，你也是灌篮高手，我是钓青蛙的高手，我是爬树的高手，掏鸟蛋，掏鸟窝。小时候比较野，小时候还要到运河里面去游泳嘞。我吃过人，包的呀。一到夏天的时候不是还有那个嘛，还有菱角，对吧？你们有没有吃过菱角？有没有去采过菱角？你要在那个船上面自己划个船，然后去采菱角，好玩呢。那个菱角新鲜的好吃。小时候我还要放丝网，一到就是涨水的季节，就是涨水的季节，比如说夏天不是大暴雨嘛，我们家后面那个一个水沟，给它一拦，全是鱼，密密麻麻的鱼。村姑，你没有童年，你不懂这种的快乐。麒麟的菱角，小时候在炸鱼。哎，冬天的时候要拿那个炮仗，冬天的时候你去拿那个炮仗，然后就是往那个水里面一炸，那个鱼全翻出来。还要去摸螺丝。哎，我小时候这个生活太快乐了，一到夏天最开心的时候，卡炮，那什么东西啊？擦炮，不是擦炮，就是炮仗，那个大的。又怀念上了，现在已经没有这个机会了，现在家里面全拆掉了，已经没有这个机会吃呢。这种童年，这种快乐的生活，这种快乐的夏天，只能在我们咸鱼庄园度过了。你别说，我们咸鱼庄园现在还是可以抓知了的啊，这也是童年，好吧，这也是童年。只不过我小时候没有抓过知了，我小时候都不知道萤火虫长什么样子，到现在我都没见过萤火虫长什么样子。对吧？你说你们来了，我们这边又可以遛狗，又可以钓鱼，又可以吃饭，又可以打牌，又可以吹牛，还可以抓知了，还可以放羊。
从来没有见过小羊长什么样子嘛，对吧？你们从来都没有见过小羊长什么样子吧？我们这儿有羊的啊，过来看看小羊，小羊想你们了。房子拆掉了还用上班吗？要的，现在拆迁户很多的，就是拆迁户拆太多了，反而拆迁户就变得不值钱了。萤火虫跟这边蚊子一样多，但是我们这边是不是萤火虫比较少？我们没有见过萤火虫。我白狗，什么白狗？那只萨摩耶，那只萨摩耶嘛？是不是那只萨摩耶？你天天喂牛喂羊啊？我们家那个羊还是我求着我奶奶买回来的。一到夏天，那个小羊，那个时候小羊很小，它也没有什么牙齿。只要光污染了，萤火虫就很少。那我觉得我们鱼塘应该也会有这个东西吧。我们那个狗啊，我们那个狗是客人，狗是客人放在这边的。那个狗也挺笨的，它都不知道知了可以吃啊，转头我就喂给旁边的兔子。我们的兔子就知道这个东西是好东西，兔子吃知了呢。什么叫本地的刀枪炮？刀枪炮是什么东西啊？地头蛇啊？庄园还缺狗吗？缺的，你快点来当狗，你来当狗。我跟你说，我们狗吃的可好啦。是个毛线了，是的话我现在还要上班啊。是的话我还要在这儿上班。你去当男模，当男模给我们钓友助助兴啊！一定要穿黑丝，一定要穿高跟鞋来啊！你不穿不行的，不穿钓友会投诉你的。吃的是不是比吃的好？什么叫比吃的好？别奖励你，别奖励你，来我们鱼塘玩玩呀！鱼塘都想你们了，鱼塘，你去吸引女钓友。有没有8块腹肌？没有8块腹肌，不要出来丢人现眼了啊！啊，一定要用这个，一定要搞一个美式前四。现在女孩子、女钓友都喜欢美式前四。你在阿勒泰，新疆阿勒泰，把你的牛羊，这个你来的时候能把你的牛羊一块儿带过来吗？马，阿勒泰骑马。哎，我们鱼塘好像没有马嘛，到时候搞个马过来，好吧？让我们鱼塘的这个动物再多一点，动物再多一点点。骑过去马累死，没关系的呀，马要累的话，你就让马骑你好了，让马骑你。高低要条鳄鱼，之前还有人说要给我送鳄鱼的，送到现在鳄鱼都不知道在哪，但很享受。下鱼，快点给我刷一个华子来，给我刷热气球，热气球，热气球。那你快点，别说别的，赶紧给我刷热气球。